朋友是一个坚韧不拔的纪录片，在香港这座城市的设置。主演钱德勒、罗斯、福波斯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Super Idol 的笑容 ，Super Idol 的笑容，都没你的甜。八月中午的阳光，都没你耀眼。热爱105度的你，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